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呀，我是你们的啾啾，非常感谢大家的喜欢和支持。那么今天我们继续聊聊合金弹头系列的故事吧。先让我们回顾一下上期的内容。自摩登将军发动了第一次现代战争之后，正规军便派出游村小队深入敌军腹地，回收被叛军分散在各地的 SV001 型战车。游村小队一路势如破竹，粉碎了摩登将军一次又一次征服世界的计划。随着战争进入到白热化阶段，他们发现了隐藏在背后的真相。摩登将军正与火星人联手研发高科技武器，但火星人其实并没有把摩登将军当作真正的盟友，而是企图让正规军与反叛军在战斗中互相削弱，然后趁机占领整个地球。随着第一次计划的失败，火星人再次绑架了摩登，并派出伪装的假摩登将军发动政变。然而人类阵营异常团结，最终在共同的努力下摧毁了火星之根，战胜了火星人。而我们今天的故事就要从这个被摧毁的火星之根开始说起。在宇宙中有着一个更为可怕的敌人，他们叫入侵者。在入侵者之王的带领下，他们肆无忌惮地侵略着宇宙中所有的星球。入侵者还具有变形的能力，能吸收所吃下的生物，目标就是同化整个宇宙，成为他们族群的一部分。在很久很久以前，火星人在与入侵者的战斗中，火星之根击退了入侵者，这可以说是他们唯一忌惮的存在。但此刻的火星之根已被人类军摧毁，入侵者们便伺机而动，他们降落在了地球，并居住在人类科技到不了的地底中，准备开始猎杀火星人。在这样危险的情况下，火星人向摩登将军寻求帮助，希望摩登将军可以协助他们从海底捞出损坏的火星之根。起初的摩登将军是拒绝的，但火星人却给出了一个十分正义的理由：一旦火星人和火星之根被彻底消灭，入侵者将会连同地球一起占领。唇亡齿寒的道理，摩登将军也明白，于是他们联手展开了打捞行动，并着手研发能挖穿地底的挖掘机体，准备进攻入侵者的老巢。另一头，马克与塔玛再次提交了退休的申请，然而这次依然被正规军给拒绝了。理由很简单，最近多处地点又有报告有不明飞行物的出现，并且在某个山区里正有一支部队在收集武器和建造防御设施。出于对摩登军东山再起的恐惧，正规军依旧只能把希望寄托在游村小队之上。为了行动的顺利，正规军找了两个隶属于哈迪伦佣兵组织的雇佣兵，他们是参加过 KOF 大赛的选手拉尔夫与克拉克。拉尔夫以怪力著称，一招宇宙幻影毁天灭地，克拉克则是一个热爱摔跤的男子。这支由6名成员组成的队伍直接出发前往目标地点。我们的游村小队降落在一片草原上，这里果然有叛军行动的痕迹，并且还建立了一个粮仓。他们正在使用机械腿移动火车 Walking Locomotive 往前线运送补给。因为摩登将军失去了所有的铁路运输轨道，不得已之下才研发出这样的步行火车。游村小队成功将其破坏，阻拦了摩登的计划。他们一路挺进，见到了挖掘机 Bodrill， 这是一台用于挖掘地下的综合性挖掘机，前方既有推土刀片，还能伸出钻头，上方则有能突出岩石的排污口。这种奇特的设计正是用来挖出通往入侵者基地道路的。很快，游村小队摧毁了它。但享受着成功战果的游村小队不知道的是，他们这次的行动正在危害着地球的安全。第二个任务地点在非洲的某处，趁着夜深人静，游村小队继续执行着突袭任务。但奇怪的是，前来阻拦的并不是反叛军，而是当地的居民。他们用着最原始的武器保护着自己的家园，企图击退游村小队。在游村小队屠村以后，骑着毛驴继续往前推进。他们在森林里见到了火星人与摩登军的士兵，正如正规军猜测的一样，他们再次联手了。游村小队来到了一座断桥之前，一架钢铁哨兵砸断了桥，游村小队被拖入了滑坡之中。钢铁哨兵的灵感来源于V1火箭和卡尔重型旧炮，这是一台配备巨型导弹和多门大炮的重型坦克，由摩登将军亲自驾驶。经过战斗，游村小队摧毁了它。钢铁哨兵由于失控摔毁在了悬崖底下。就在游村小队再次庆祝着任务的胜利时，摩登与火星人从钢铁哨兵中爬出，他们一气之下捉住了游村小队，随即就像是见了鬼一样的互相抱在一起。只见入侵者像昆虫一般涌上来，生吃了火星人。摩登的裤子再次被撕扯掉，他无奈地告诉游村小队事情的起因。他这次与火星人合作是为了防备更可怕的入侵者毁灭地球，而摩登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养精蓄锐，打捞起入侵者畏惧的火星之根，然后挖穿地底，将入侵者一网打尽。这个时候，游村小队才明白，他们早前毁灭的挖掘机和钢铁哨兵都是摩登研发用来保护地球的。他们不但摧毁了摩登的补给线，还破坏了他的计划。抱着内疚的心情，游村小队决定协助摩登驱逐入侵者。他们再一次为了保护自己的家园而并肩作战。
就在这会儿，一部分的入侵者已经占领了中国的某个城市，游隼小队深入敌营，将入侵者们一一消灭。他们先是穿过了市场，爬上了尚未完工的建筑，穿越了市中心之后，游隼小队找到了一台双足步行战车 Proto Gunner， 这是合金炮手的原型机，目前正在测试中，外壳也没有防护措施。它的量产形态大家应该都看过，出现在合金弹头5是长这个样子的。游隼小队在下水道里遇到了这次的敌人，这是一台大脑机器人，它的大脑被存在一个充满液体的玻璃容器里。这场战斗让游隼小队想起了曾经的巨型隐者，同样也是一边战斗一边撤退，而且这台可怕的杀人机器还会让水通电，游隼小队必须在箱子上才能躲避。在战胜了大脑机器人之后，游隼小队来到了256号桥，看这个样子大概是旧金山的某座大桥吧。穿越了这座大桥，游隼小队开始进行了空中作战，同时被修好的火星之根也出现了，并且还被加以改造，装上了机枪，头部也被完全复原。看来事情正在往好的方向发展。摩登军、火星人和游隼小队在这里完成了首次的3方会师。游隼小队来到了大捷号上，这是合金弹头2中出现过的 BOSS， 这次被用来作为运输设备回收。游隼小队正准备跟着这台被回收的战舰一同回去，蜈蚣长老出现拦住了他们的去路。这是一种生活在海里的神秘生物，值得一提的是，它并不属于入侵者的阵营，只是恰巧出现在这里。主要的攻击方式是吐出毒液，很快游隼小队便战胜了它。另一头，摩登将军的挖掘机已经在起作用了，他们成功找到了入侵者降落在地球时的坑道，并且在这里挖通了可以行军的道路，人类的所有兵力都将在此集结。但不知为什么，游隼小队的队伍里少了一位战士，在叛军的掩护之下，游隼小队一路挺进。他们在隧道的尽头里找到了叛军提前准备的 Slag Diggers， 只要驾驶着它就可以继续前往更深的区域。但是有一台已经消失了，原来在刚才降落的时候，游隼小队的其中一名成员没有注意后方部队的行军速度，已经先行前往地底深处了。游隼小队开着这台灵活的机器，慢慢的往深处探索。除了要躲避外星生物之外，还要躲避前方的岩石。很快，他们到达了目标地点，并救下了许多火星人战友。从被关在实验玻璃中的火星人的情况可以知道，前方的队友估计凶多吉少。果然，自己的战友已经被寄生虫给操控。打败了寄生生物之后，游隼小队来到了一处奇怪的地方，这里有着跳动的组织，看上去像是生物的机体内部。入侵者之王正在茧内休息，游隼小队的火力惊醒了他，于是他将在场所有的叛军尽数杀死。他可以吐出毒液攻击敌人，而且眼睛还能发射激光。这只可怕的怪物不断摧毁着游隼小队的立足点，游隼小队不断的跟着下落，并且到达了地底的更深处。最终在他们的拉锯之下，入侵者之王因为无法控制笨重的身躯，掉入了无尽的深渊。而游隼小队抓住了边缘，巨大的能量引发了大爆炸。就在千钧一发之际，改装好的火星之根和摩登将军及时的出现，救下了悬挂着的游隼小队。或许在这一刻，他们短暂的忘记了过去的战争，并且成为了好朋友。就在这个满目疮痍的地球看似即将迎来和平的时候，世界却因为新的邪恶势力而变得不安分起来。这个时代，恐怖组织的行动渗透到了网络之中。一个名叫阿马迪斯的组织研发了一个叫做白鹰的计算机病毒。这种电脑病毒不仅仅可以获取到所有人的个人信息，还可以影响世界各地的军事网络。为了拯救地球，游隼小队再一次奉命行动。但这次不一样的是，塔玛和英里有了新的任务，他们两人被命令去保护研发杀毒软件的工程师，于是又有了新的2名成员参加，他们分别是特雷弗和纳迪亚。特雷弗，一名来自韩国的特工，成年后便加入了军队，成为了一名士兵。为什么是韩国人呢？理由很简单，因为 SNK 在这一年被韩国人给收购了，所以强行加入了思密达角色。另一位同伴纳迪亚加入军队的理由就有点离谱了，她曾经是一名模特，但因为管不住嘴巴而体重暴增。后来他不顾经纪人的劝阻，在正规军军营里成功瘦身，然后便爱上了这种高强度体能训练的特种兵生活。他会随身带着一把电击枪来保护自己。通过调查，他们发现了幕后的主使者正是阿马迪乌斯博士。这位白发的博士是一位狂热的工程师，他没有自己的儿女，因此他所创造的 AI 都会有具体的形象，并且他会以父亲的身份和这些 AI 进行对话与联系。在研发出白鹰之前，博士就开发出过失败品 First Baby， 这是一个类似青春期女性的人工智能，但由于太过危险难以控制，它被博士锁在了档案的最深处。而白鹰则是第2代 AI， 它的全息造型是一个抱着熊的萝莉，然而它依旧继承了姐姐的性格，扭曲并充满着破坏欲。钢铁要塞则是博士的第3个女儿，由外形是小萝莉的 AI 进行控制。正规军选择以反入侵系统的方式，成功获取到了阿马迪斯组织中某个卫星的画面，其中一个熟悉的面孔震惊了在场的所有人。啊，怎么是摩登将军？难道摩登将军和阿马迪斯联手了？
就在众人疑惑之际，他们又拦截到了一条消息：阿马迪斯组织即将在几个小时内攻击一个通信设施，这个通信设施可以在全世界传播白银病毒。没有任何犹豫的时间，游村小队马上参与到战斗之中。他们降落在了新戈多京城，目标是阻止来自桥梁上方的巨大威胁。约战俘驾驶着战车协助游村小队快速前往目标地点。在这里，游村小队会遇到一些正在做生物实验的科学家，他们拥有令人类变成猴子的血清。如果躲开了科学家们的针头攻击，这些科学家还会不小心扎到自己变成猴子。而这些高科技产物都是出自阿马迪乌斯之手。游村小队继续推进，而勇士号格瑞斯 Brave Gabriel 在此已经等候多时。这是一台用于运输补给的工具，外形设计上参考了德国的新登堡号飞艇，它能够释放刺球、导弹，还能伸出机枪扫射地面。值得一提的是，这艘飞艇是由合金弹头系列的精灵图素材缝合而成，它们分别由钢铁诺卡纳的喷火配件、火星人的部件、海德的炮弹发射口和重机枪组合而成。就在游村小队摧毁它之后，还没来得及好好庆祝胜利，英里就催促着他们赶紧前往下一个任务地点。游村小队再次降落在了格哈特城，这里曾经是叛军重兵把守的领地。由于战车的支援需要时间，游村小队不得不驾驶着敌人的战车继续战斗。来到桥上，一名战俘司机等待了他们很久，他驾驶的载具帮助小队跨越大桥，穿过了草地，他们见到了老对手艾伦·奥尼尔，还有一座重型炮楼。这座炮楼是由5个旧武器模块合成，每当有一部分摧毁，就会有另一部分顶上，而艾伦·奥尼尔就镇守着最顶层。不过游村小队还是顺利地战胜了他。英里乘坐着海德的改装机体出现，负责运送游村小队前往下一个任务地点。这里是位于尼泊尔山区的一个雪地，游村小队兵分2路，一部分遇到了雪人，另一部分则是在雪坡上踩着木板击退敌人。最终他们见到了乘坐着钢铁的摩登将军，他是阿马迪斯在赤铁的基础上打造的升级版战车，但它和赤铁不同，底部没有隐藏的喷火器。这台战车在现实中也没有原型，而是由合金弹头系列的战车改造而成。它的履带由舒和卡恩的部分组成，木星王的左手臂构成了尾部，主体就是钢铁诺卡纳。在战胜他之后，摩登将军再次被叛军乘坐的直升机给接走。到了下一个任务地点，在加拿大的一所现代乐园里，这个恐怖主题的游乐园正在被叛军接管。正因为是恐怖的游乐园，因此存在着大量熟悉的场景，还有一些由工作人员扮演的丧尸。但他们不知道的是，这里正在慢慢混入真正的丧尸。这一切的原因都是因为这个叫做大约翰的机体发射的病毒。这是阿马迪乌斯制造的巨型机械，由一名叛军士兵操作。不过感染了病毒的游村小队只会更加的厉害。负责转移小队的英里再次出现，他放下集装箱。原来下一个任务需要游村小队通过这个集装箱假扮成货物混入到货船之上。这艘货船装载着正规军大量的武器装备。很快游村小队来到了甲板，他们成功接管了这艘货船，但意外发生了。早前游村小队打残的勇士号格瑞斯再次出现，他发射出了许多导弹，摧毁这艘货船，防止武器被回收。游村小队被困在沉船的甲板上，与敌军的海撒旦作战。这是一艘由碎机和古王拼接而成的战舰，但很快也被游村小队给摧毁了。终于，游村小队来到了任务的最后一个目标点，而这里就是阿马迪斯军队将要入侵的，能影响全世界通讯设施的所在地。游村小队使用绳索顺着长长的隧道下降，并且与来自不同阵营的敌人作战。但是通往中央计算机的道路被封锁了，游村小队只能绕路而行。这条路凶险异常，敌人的所有兵力都聚集在这里，包括但不限于科学家、反叛军和阿马迪斯军。击败了他们之后，游村小队终于见到了摩登将军。不过这个摩登将军实际上是阿马迪斯研发的人形机器人。原来他们曾经在卫星传输图像里看到的并不是真的摩登，摩登从一开始就没有参与此次的恐怖袭击。想想也是，一个刚刚拯救过地球的人，怎么可能会想要和毁灭地球的恐怖组织联手呢？而阿马迪斯军制造出摩登将军的理由，则是让正规军误以为摩登也参与了其中。同样的，他们发现艾伦·奥尼尔也是一台机器人。打败了2位冒牌领袖之后，游村小队乘坐电梯，终于见到了这一切的策划者。他将自己的母体计算机武器化，这也是本作唯一一个不是用老的素材缝合的原创 BOSS。他还具有阿尔法形态和贝塔形态2种机型。在游村小队击退他们之后，阿马迪乌斯依然没有放弃，他开始操纵中央计算机。这台计算机可以发出各种致命的激光，这些激光发射器的素材来源于同个系列的摄像头。不得不说，阿马迪乌斯真的是一个热爱改装的科学狂人。高情商反派热爱改装，低情商游戏制作团队重复利用美术素材，方便又省钱。终于，游村小队凭着对世界恐怖组织的憎恨和坚定的决心，战胜了阿马迪乌斯。这位博士在中央计算机毁灭的时刻被卡在其中，无法脱身。
而这也触发了整个区域的自毁程序。游村小队的一部分人成功逃离，但运气不好的队友就被砸伤了，住进了医院里。香川留美则兼职成为了护士，代为照顾受伤的队友。至此，白银病毒的危机告一段落。那么大家很可能就会问了，这段时间里的摩登将军去了哪里啊？原来摩登将军依旧没有停止征服世界的想法，他躲在了垃圾场里回收破损的金属，来重新制造出能用的武器，准备东山再起。那么接下来的故事又会如何发展呢？游村小队又会有怎样离奇的经历呢？如果你喜欢啾啾的视频，希望各位小伙伴们给个3连加关注支持一下。之后的故事啾啾会在下一期视频中继续跟大家讲解，多多点赞，给我来点更新的动力吧。我们下期再见啦！